我买了人生中第一把机械键盘，键帽、轴体、键盘全部分开买，这么麻烦，总共是花了多少，又获得了什么样的体验呢？先讲一些我个人的使用习惯。我习惯把键盘稍微倾斜一点打字力道有一点点大，也习惯有旁边的数字键。那为什么我不买一把像是雷蛇、海盗船、罗技之类厂商已经做好、网络上评价也不错的选择呢？其实是因为我被某个轴体烧到了。前阵子的 Computex， 我朋友从某个摊位拿回来一个按起来真的很舒服的轴体。好，要买轴体，肯定是需要键帽和键盘的，对吧？预算的衡量之下，去买一把现成的键盘回来把整个轴体换掉，实在是有点太昂贵了。而且刚好那位朋友前阵子从淘宝买了日升华的键帽，头脑一热，好，我也来订，而且要买就要买最刚好的选择，才会有这把键盘的诞生。从键盘开始购买的是黑铁牛108热插拔客制套件，有3模，也就是 2.4G 蓝牙有线的连接方式。起初有想过买个朗图 LT104回来改轴体和键帽，毕竟虽然是厂商做好的，但价格上比起刚刚提到的大厂牌要便宜许多。再者是这种所谓公版的客制化键盘套件，有可能会有不够精细，或是里面填充物的用料不够好，没办法起到降低超级声音的用途。但看着它的价格和我其实不是这么讲究的人，想说做个实验，买回来用用看。它上面的黑色部分是磁吸的，可以拔掉，方便进行轴体的安装拆卸。就整个设计来说，就是朴素，没有滚轮，没有萤幕，其他该有的功能都有。2.4G 的连接头在键盘后面有磁吸收纳，这点是我当时没有想到的，还不错。再来是轴体，也是为什么我会买这把键盘的主要原因。这个是 TTC 出的圣熊猫轴 V2， 按起来形似有段落感的茶轴。以前在按机械键盘的时候，就常常觉得轻轴按起来好开心，但是好吵；茶轴按起来很舒服，但是没有段落感。而这个圣熊猫轴 V2 刚刚好介于两者之间，上面有导光柱，可以把键盘的光更好的发散出来。但这个对我来说真的是可有可无，毕竟我会把键盘的光关掉。为了轴体买一把键盘，是不是有点太疯狂？按起来真的很舒服。最后是键帽，键帽选择了大可通键盘出的 Rabbit Hole 主题热升华键帽。有一点要注意的是，从淘宝上面买的键帽通常是不会有注音符号的，建议是会盲打或者是愿意再多花时间去把注音符号贴上去的人再购买。不过都买热升华键帽了，肯定不会想看到有其他贴纸的吧？键帽这种东西就比较没有什么客观主观的问题，挑自己喜欢的就好了。这个主题还有提供可替换的其他按键，可以按照心情去更换图案。都买轴体和键盘了，那当然键帽也不能太普通，对吧？肯定要美美的。因为我有108键的需求，在键帽的选择上就比较少，大多数这种客制化机械键盘相关的套件，比较多的会是75和60键。108的我真的找了好久，在键盘和键帽都是如此，价格上也有不小的差距。建议能买75的就不用特别买108了，会节省很多找的时间，还会多很多很好的选项。来到了组装，我是第一次玩这种热插拔的机械键盘，一开始还忘记这个键盘有磁吸式的外壳，用起来超麻烦，还一度把轴体的针脚弄歪。所幸是全部安装好，也开了按键检测跑过一遍。键帽的安装比较需要注意的是卫星轴，虽然也有圣熊猫的卫星轴，但我没有出手。安装的时候要注意把键帽的左右都按一下，卡进去之后会比你单纯轴体支撑的手感有所差距。完成啦，看起来很棒，对吧？不得不说，这个主题设计得很漂亮。
我自己不喜欢那种把角色立绘直接印上去的设计，看起来有点廉价。这种设计比较单调，图示有小巧思的，对我来说刚刚好，它插上去就会发光了。最后来讲一下幽灵正子的使用心得，基本体验都没有什么问题，按起来很舒服，也不会有什么按压上的延迟。比较严重的是有发生卡键，就是明明我已经放开了那个按键，却还在输入那个按键的问题。我不清楚是轴体没有装好，还是键盘的 PCB 板的接触不良。再来是切换使用模式上，这也是公版套件的一个问题。它切换的方式很不直觉，提示的状况也不太明显，但你不能说它没有这功能，还是能用。最后是键帽，整个装上去之后，从正上方看下去，可以多多少少发现有一些按键上面有毛边，当时没有一个一个检查，不过这是个小问题，稍微用砂纸或锉刀磨一磨就好了。前面有提到我会把键盘灯光关掉，依照说明书上的动作没办法关掉，最后是客服给我驱动程式才直接调掉的。整体的使用上还是挺舒服的，我自己很喜欢。价格的部分，轴体是100个，总额290，键帽是139，键盘是164，运费是21，以上单位皆是人民币，刚好赶上618特价，所以总价是台币2700左右，划不划算就看大家怎么想了。那今天就到这边，我是千耀黎，下次见，拜拜。